我叫到威廉峰，我上海南老家来订约无大，已经4月咯。刚嫁到定定水这来个地方，对我个风好就的热股，海个也都下不明白，还你江边有那种买我，今天我简单个有就每安当好事啦。这一片120甲的土地，全部是阿公留下来的。到这行，我哋就已经种了6公顷的甘蔗田。我哋一家做不同，嘛开发了众多的商品，发展乡下好食，留乡下食饭的经费。常常有人会那么小讲，啥班都不能搞下个人哦。好啲，我嘅爸妈先叫我，佢对个温暖跟爱。我也让人了解海岛今天对待我们在世界上面，所以呢，每个人都积极人。